阿美族传统服饰展示在国立台湾博物馆常态展中，但仔细一看，似乎有什么地方怪怪的。有眼尖的族人发现，当中阿美族女性服饰裙子穿错，另一边阿美族男性服饰更夸张，帽子、腰带、片裤分别出自不同部落，让族人看了觉得相当不恰当。裙子应该是两片，就是左跟右各一片，可是它变成它有点变成前后的穿搭，它是拿了两件不同的裙子，然后混搭成一件。男子的部分就是他的帽是用了男士裙阿美的头饰，上衣圈是用了泛台东一带的阿美族女子的服饰，然后他的槟榔袋也是台东，片裤却又是花莲的。有民众反映台博馆阿美族传统服饰乱搭，台博馆回应会立刻改善。民众他们有提供了这个建议，那馆里面就是经过讨论跟检讨以后，就是确实会有误导的可能性，那馆里面就是会立即的重新做调整，那也非常感谢民众提供的意见。族人认为博物馆具有教育与传递知识的功能，由于台湾原住民族丰富多样，就算是同一族群，衣服跟文化仪式还是会有些差异，提出博物馆进行展示应该要更加谨慎。记者乌马斯巴号台北市采访报道。